我的咖啡滴好了，很方便吧？大家好，我是飘，今天要来开箱这个 Snow Peak 的咖啡滴杯，长这样子。这边写烽火台型，前面的字我就看不懂了。我想它就是说，它这个设计是跟他们的烽火台是一样的，就是他们的 Fire Pit。我最近就失心疯看了一堆露营的用品，想说要在家里露营，就是在后院玩，因为也不能出去嘛。Fire Pit 我也买了，下一个开箱。现在来看一下它包装后面，他们的包装都很简单，就是尽量不要用到太多的垃圾。它这边就教你，如果你买一般的咖啡滤纸要怎么放到这个里面，还教你要这样子对折。等一下我们来试试看。然后一堆使用说明跟注意的地方，最重要的是它是日本制的。是啊，我还是有日货迷思，我就是为了这个 Made in Japan 买的。我现在先去把它洗一洗，我们来用看看哦。我已经把这个洗干净了，来看一下它的材质，我非常的满意，就是他们家所有的不锈钢的厚度都很实在，连这个咖啡的滤杯也非常的实在，你看是有厚度的哦，就是你看这样搬是不会说很容易变形的。这个就它打开关起来，是不是很方便？真的是很会设计。然后你就这样放在杯子上，就可以开始过滤咖啡了，就可以开始滴咖啡了。那我们现在先拿这个过滤纸来折一下，依照它说明书上面，所以是下面要先折起来，对吧？这边也折起来。然后下面这里折起来，再对折。打开后，就可以放进来了。可是为什么要这样对折呢？哦，你看它就会符合。如果我那个纹压得很深的话，它就是这样子。哦，真的是很会设计，聪明哦。就是你也不用特地买其他的滤纸，你就可以这样子折一折就好了，太巧了。现在来用用看到底好不好用。这就是我平常的杯子，泡咖啡的杯子。把它架在这上面后，先倒入咖啡粉。15克，我喜欢的口感就是15克的咖啡粉，配上大概350G 的水，350克的水。第一冲我就大概用130克的水，先冲一次。冲咖啡是我每天觉得很疗愈的事情。
大概130克的水，慢慢加。当然，如果你赶时间，我发现它这个很高，所以你也可以一次加很多水。然后就去做别的事。咖啡滴好了，很方便吧？看一下现在要怎么办？哦，再把剩下的挤干，很好哎。他们一定有一个设计天才在他们的 department， 或者很多设计天才，我用过他们的东西，都很喜欢。我要去喝咖啡了，希望你喜欢我今天的开箱影片，请记得按赞跟订阅还有分享哦，拜拜。